健康好生活是观众朋友健康生活的好朋友。大家好，我是大家健康好朋友。你看，讲到健康哦，这个在台湾哦，有几个东西哦是台湾之光，这个炸鸡排跟珍珠奶茶哦，基本上是一条龙的服务哦。这一条龙哦，在海外哦，事实上这几年也都有很大的成长。但是像我手上这样子的这个饮料哦，那从我小时候喝是300-400cc， 后来扩张发胖到500cc， 到现在哦，常常一卖都是700cc。那700cc 的含糖量就很恐怖了。事实上，含糖饮料喝多了，对于身体的新陈代谢跟这个心血管乃至于糖尿病都有关联哦。那怎么样健康生活来调整降低这一些含糖饮料的依赖哦？我们待会要好好聊聊。好，今天现场有请到6位特别来宾，第一个好朋友是医生好朋友刘伯恩医生，大家好。再来是家医科的医生好朋友陈欣梅医生，大家好。再来是内分泌科的医生好朋友林立新医生，大家好。再来是眼科医生好朋友林一如医生，大家好。再来是料理好朋友阿芳老师，大家好。再来是料理好朋友黄金龙师傅，大家好。好，先问一下刘医师哦，台湾其实哦，这个珍奶炸鸡一条龙的产业链哦，是这个台湾很重大的产业链，而且有一些卖到这个海外哦，事实上也非常热卖。是。然后在海外有很多华侨或留学生哦，平常时候都没在稀罕的，但是哦，很多时候在异地喝到珍珠奶茶，都觉得特别感动到要痛哭流涕的。是。现在日本人也很疯珍珠，日本人的风法是莫名其妙。连拉面都可以加珍珠，可是台湾的这种饮料好喝是好喝，但是它是健康的大地嘞。没错了，像林湾这样讲，我上次去日本旅游的时候，我们到东京一个地方巷子去看，我们远远看到有个地方排队人龙，我说，这奇怪，这是什么东西？我没 Google， 没有 Google 到，结果去就是卖台湾珍珠奶茶，你知道吗？排队，然后我说，天哪，怎么这么红到这个程度哈？我再跟各位分析一下这个珍珠奶茶里面含糖量之前，我先讲个案例哈。其实因为我们现在台湾喜欢喝奶茶，甚至珍珠奶茶的这个朋友越来越多。有一个女生是这样，她大概30岁，结婚大概2年哈。问题是她在结婚之后，她就是这2年当中爆胖了哈，大概在8公斤呐。那比较麻烦是因为她生理期越来越不顺，而且常常生理期不来。还有她因为常常泌尿系统感染，泌尿系统感染来讲，我们一般医生会抗生素，可是她因为泌尿系统感染又反复发烧，她居然在外面感染科哈治疗大概在6个月，我真的觉得不可思议哈，就烧冷退，然后呢一段时间又烧。然后他来找我们的时候，我发现他整个饮食习惯是有问题的哈。我就问他说：“你们喝饮料？”他说：“有啊，可是我都是喝这个半糖啊，偶尔喝点微糖。”然后我说：“你喝什么？”就是您手上拿这个哈，大概700多cc 的这种奶茶。那他每天都要喝1杯。然后我说：“你有没有喝水？”他说：“我不喜欢喝水。”我真的碰到这女人说，我那投降了，你知道吗？我说你在泌尿系统感染，医生会跟你讲多喝水吗？可是我觉得这里面有水啊。我说 OK， 问题有水，里面糖更多嘛。这糖的量非常高。我说你要改变你的体质，你不能这样下去了，因为这种糖分下去的时候呢，它不是说单纯说提供热量，它会让我的免疫细胞功能会下降。各位，免疫细胞是干什么用的？我们抵抗细菌、病毒，甚至抗癌。所以长期吃糖的这些高糖的这些朋友来讲，你的白血球功能会降低25%，25% 意思什么东西？你本来有100% 战斗力，你呢只剩75% 战斗力，而且长期下去的话，免疫系统低下去就是反复感染。后来他听我的建议之后呢，就是多喝水，然后呢，我说那你就是尽量少糖，然后呢2-3天喝一点点。当然这个是我们这个跟大家有说全糖、少糖、半糖、微糖里面所含的糖的颗粒数，以各位看一下。像这个微糖来讲哈，大概就是说15颗，好，大概就是3颗的方糖，大概热量是60大卡。你等到全糖的时候呢，大概是50克的糖，大概就是10颗方糖，热量200大卡。但我跟你讲，不是这么简单。各位不要忘记，是含糖，珍珠也是糖。对呀。在董事基金会他们统计过，全糖700cc的珍珠奶全糖，全部换算下来糖是30颗方糖，还有奶精也是，全部都糖，所以不是只有他加的糖。对，所以30个方糖是很可怕的事情。好，所以很多人喝到最后就胖、高尿酸血症、脂肪肝。好，我觉得这个我可能要稍微花点时间讲，因为他说，医生你们都讲说什么多少 percent 啊，多少糖，我们都搞不清楚。哈，来。基本上是这样子哈，我们大概国民健康署的，我们发布就说，我们每天的饮食当中，你的糖哈添加量不宜超过总热量10%哈。那世界卫生组的 WHO 是大概是5%个理想，这什么概念哈？譬如我举个例子，我们如果一天摄取总量是2000大卡，这可以理解嘛哈？
我们不要超过10%，你乘以10%，对不对？好，然后呢，因为每公克的糖是大概4大卡，所以再除以4，相当于多少？你一天的大概就50公克的糖，大概10颗方糖。就说你一天来讲哈，如果以10%来算，你不要超过10颗方糖。但是呢，如果再按照世界卫生组织不要超过5%的话，就怎么样？尽量不要超过这个大概就是25克的糖，也就是说5颗方糖。对。那你是讲说刘医师，那我们平常的偶尔煮个菜啦，弄点糖下去，那个量是微乎其微。但是我们只要一杯饮料来讲，很容易爆表。好，对，那我觉得饮料跟甜点啦，非常容易。就甜点一定都含有一大堆糖，而且甜点的馅料也要加糖，非常多。所以很多时候，如果你是一个珍奶配一个甜点，你一定爆表的。对，所以我跟大家讲，就是说，其实我们在这个饮料店来讲，标榜的微糖和全糖里面含糖量是参考。还有那个董事经纬消基会抓到，就是说，事实上标榜的什么全糖，事实上什么10颗不止，常常就15颗以上，而且里面的就是珍珠，我刚刚讲鲜奶也是糖，所以大家要特别小心。其实外面陷阱非常多啦。真的，而且请教一下新梅医师哦，我是觉得台湾是真的是含糖饮料王国。对，台湾除了大概比较市中心常常一条街上随便每隔20公尺就来一个手摇饮料，然后再来。可能也是每隔20-30公尺就来一个便利商店，对，然后便利商店的口味之多那个选择之多也是非常容易。但是事实上这一类的这一个饮料含糖量或者是地雷也挺多的。在便利超商的挑选饮料有一个小撇步，如果你有掌握到这个诀窍，其实你还是可以喝到健康的饮料。那我在讲这个之前，我先讲一个案例这是有些偶尔时候会有一些父母亲担心自己小朋友过胖，会来找我做检查。之前就有个阿姨，她带着自己的侄女来找我，她来找我的时候是说，她觉得他们全家都非常瘦，可是我有这个小女生，整个人就是红泥的，就是有一点发胖，但是又没有很胖。其实我视觉上看，他大概国小6年级，其实以他的这个肉的程度，我认为跟他发展是没有很冲突的，所以我本来就跟他说没有关系，其实没差。但是这阿姨非常坚持，所以我帮他做了一些检查，大概会跟新陈代谢有关的三酸甘油脂、血糖，还有一个是胰岛素的指数。结果呢，其实蛮意外，我请他几周后回来，我一看。他三酸甘油脂真的高，他血糖真的偏高，胰岛素也偏高，也就是说，他的身体里头一定摄取食物是有问题的。所以那时候我就真的开始看他的饮食状况。那这个妹妹其实是个很乖的妹妹，所以妈妈带什么便当，她就吃什么东西。我们通常会要求的，不要吃精致的蛋糕，不要喝手摇饮，她基本上都有做到。而且妹妹说没有，我相信是一定没有。后来我们找找看，我就问她说：“你确定没有喝手摇饮吗？”阿姨就坚决说不可能，他们家只喝机能饮料。好，我就说什么叫机能饮料？他认为优酪乳跟养乐多算是小朋友可以喝的饮料，原因当然在于我们所谓很多的优酪乳，它会标榜里头是含有益生菌的，所以他认为这种机能饮料对小朋友比较健康这是一个来自网络上的资料但是可以给大家参考。我相信大家看到这个表格会觉得有一点惊讶，它就是拿我们假设每一个我们常买到的红茶啦、咖啡拿铁啦、珍珠奶茶啦、可乐啦、果汁啦，还有我们刚刚讲的这种养乐多系的饮料去做都500cc 的时候的比较，你会发现跟你想的可能不太一样。我们都会认为，珍珠奶茶已经够甜了，不好意思，发酵饮料更甜。对，它的这个糖度，如果以刚刚刘医师说一天50克就已经算超量的话，其实这种养乐多的饮料500cc，它就是一杯就超量。够了。对，好，那我们换言之，因为发酵乳的原料很酸，对，要把酸的弄到甜的话，得加更多的糖。对，所以它最大的问题就在我们在喝，尤其像你看柳橙汁也是，大家会觉得柳橙汁不是个很健康的饮料，但其实如果你直接吃柳橙，你会吃得很酸。所以它为了要调到我觉得很好喝，它一定要加大量的甜才有办法。但是如果你今天，因为我说台湾的这个便利超商密度很高所以很多人还是会从便利超商买饮料。但我觉得有个小方法是务必假设你已经在做健康管理的人一定要知道，就是它后面有包装。手摇饮基本上有一些手摇饮料，我们发现它会有热量建议但是呢，这位医生，对，你说后面有包装我刚刚就看了一下，这一罐298卡。
对，很夸张哎。对，没错没错。所以小孩一天的热量可能不需要到1000卡，他喝完这一罐，他可能一天热量超过一半，可是没什么足够的营养素。对，其实我们真正你看那个小朋友会有给一个便当，会给一个那个养乐多，其实都是小小一罐的，对，那样子的量我觉得算是 OK 的。但是像这种成人版的这个养乐多，很多小朋友觉得喝了酸酸甜甜的，妈妈也不反对，就一天早中晚都喝一罐，保证超标。但是其实我觉得这个有标示其实是可以让我们消费者被利用的。我都建议大家在看完这个去便利超商你要买饮料前，你就先看一下它的标志。我已经养成习惯，但是它有几个陷阱题。好，我们最常遇到的陷阱题在这里。好，非常多人呢，像刚刚那个上面应该都会写热量卡数。对。好，基本上我们看到卡数，像我之前有一次，我跟一个病人讲，他一头雾水，他确实看到红茶上面写卡数是17卡。他就觉得很好啊，一整杯500cc只有17卡，他就买回家了。可是不好意思哦，通常它标示的卡数是每100cc 的卡数。换言之，假设它100cc 是17卡，它是500cc 饮料，你要自动乘以5。对，好，所以呢，很多人他在看标示的时候只看到热量，没有看到这个2个关键。第一个是份数，有时候他会在上面写说这个总共含了几份。第二个就是它到底它的那个单位是什么。如果我们把这2个算进去的时候，其实你通常就会有一点概念，知道我这一杯是属于高含糖饮料还是低含糖饮料。那你在做挑选的时候，其实你就有个底了，就比较不容易被味觉给欺骗了。好，那接下来阿芳老师就要来分享一个健康好料理哦。老师今天天气冷了，要分享做锅。对，可是这个锅是南洋风味。是为什么？因为到了天冷了，我们国人吃火锅的机会很多。那我一直都觉得国人的火锅的汤底的概念都太狭隘了，就是被日风啊，或者是这些带着跑。那我觉得很多食物它都有它的味道，所以我今天呢有1碗椰子水。对。你可以用汤匙喝喝看，它是好喝的椰子水。火锅汤底。对，我就要当火锅汤底。真的假的？很甜，超甜。原型食物很甜，就是你不管从像我这个是昨天去那个水果店，请那个反正他都有放1楼，然后他就帮你砍好带回家，或者是你到超商不是也都摆着这个吗？再没有的话，你也有这个，你可以从冷冻柜有什么100% 的、几10% 的，你自己看到，然后要学会看标示，对，就是你可以自己很方便就好。你要把椰子水当高汤。对，是。就是清水，对我手上的高汤就直接，然后它很有椰子奶香。对，那你刚刚已经喝了1口，对不对？你已经喝到是很甜的，很甜。我就兑了它比它1倍半2倍的水，我是把它的糖分又压下去，但它全部都是原型食物。然后再来家里面妈妈做菜，你其实可以有很多的想法嘛，哈。那所以比如说椰子是比较凉的，那我们就放一点枣子，也是甜的。然后放一点的枸杞，对，再来再甜的，再来下一个甜的，那马蹄，真的很多甜的食物可以创造我们。你可以看到我今天都没有放1分糖，等会这一锅它煮出来，我就会希望它是很甜的，对。然后没有爆香的油脂，我们不是有椰子吗？如果挖开的时候你有功夫的话，你可以请老板帮你洞挖大一点，你可以拿汤匙挖，好，你可以挖。然后我这边今天我有挖了一点椰肉，我等会教大家。椰肉这样子吃啊？对，有这个是比较轻椰。如果像台湾的椰子，这颗7、8月的时候，每一颗挖都有椰肉，然后不是有大家在封那个椰子油嘛？对。那这个椰肉就是它最丰富椰油的，你闻闻看，很浓很香的。好，椰肉富含油脂，对。就说椰子油，那顾名思义，它是从椰子取来的油。对啊，然后把它磨。大的部位就是这个椰肉，对，就是植物油，对，然后它有天然的椰香，对，椰香，然后这样子我是不是也不用爆香？有没有？就是清水兑高汤，我的高汤椰子水，油脂就是椰子油，然后呢就可以轻松的。我今天放了鸡肉，老师，那你的腿肉不用事先我没有穿烫，对，因为是一个火锅的概念。
所以就是汤水是滚的，你放进来，等会一滚之后，我们自己兑一点盐，把那个浮沫稍微捞掉，就很干净。因为鸡肉是很棒的白肉，我就直接放进来，这样子就好了。小朋友早餐喝300cc 的糖水，他在2个小时之后会发现他小朋友的生长激素会停止分泌，小朋友的一些专注力跟学习力量都会下降。台湾其实他们9万人口在洗肾，在他们医学会推论，大概有一半是跟糖尿病有关系。那可能今天大家最难题的，妈妈就会在这个椰子怎么处理。那我刚刚讲了，我这个比较巨大，我也不会在家自己弄，我就是直接买的时候，那个店家都会帮我们砍好，有他就帮你装瓶啊，带回去。那如果没有喝完，因为这些都是天然，没有防腐剂，请你一定要放在哪里？冷冻库。那超市的话，像这个我自己很会开椰子，所以我今天我就带一个跟大家来分享哈。怎么开？如果你要喝果汁的话，像这种椰子就是超市都有在买。对。你会看到这边会有2凹，就像眼睛，椰子的眼睛。然后这边它的脑勺天门盖，人家说人会有天门盖，对不对？椰子也有天门盖。这个地方，灵官你摸摸看。比较软。对，这个地方如果你想喝吸管，给它透下去就好。真的假的？吸管要够硬吧？对，就是像我们这种，就是我们喝的那种啊，没有用筷子戳一下吸管就可以进去啦。真的？但是你不要戳啦，你戳了这样子不好挖椰肉啊，对不对？那我的就会反过来，3条线一样，这是3条线。家里面你的刀子拿好，就用刀背，然后就握好，然后对着哪里？对着它的线。你不用跑啦，不会喷到你。你知道为什么吗？因为你被发现了，因为那个椰子壳啊，它就像一顶安全帽，安全帽外面有一层厚硬硬的，对不对？然后呢，它里面就跟安全帽一样是有海绵的，就是有我们的那个椰肉。所以难怪你取得出椰肉，好有趣。你看这一块就是椰肉本人。你要来了喝椰子水，对，就是椰肉啊。然后你是不是拿下来？是不是椰肉本人？是我刚刚拿下来的那个椰肉。椰肉可以生吃吗？可以啊，是最天然的啊，很香，甜甜淡甜，好吃。啊，所以说大家反正你要从上面搓牙签。用吸管搓，或者是像这样子，然后等它滚了之后，我等一会儿呢，我们就来处理。在我家我都是这样啦，就是敲好了，然后就会附一只汤匙，旁边，然后就可以看原型食物，对，就是真的不用喝糖的。所以这是今天看了一桌子的饮料，我就觉得说，哎，我值得把我家喝这些原型食物跟大家分享。然后我现在要等这一锅滚。再来煮这个，真的。那我们煮汤的同时，请教一下李医师哦。世界卫生组织哦，基本上觉得说糖的危害哦，基本上是接近吸毒的危害。是，其实我们现在其实蛮多糖尿病的患者都是不自知哈。那其实我这边有一个案例是一个80岁的老人家，因为他们要这个80岁开始有一些失智症的情形哦，那他就来神经内科就诊，那他发现说这个老人家就是最近这半年。感觉这个行为模式跟他的情绪都是跟以前差很多哦，包括说连晚上都会起来这个煮饭啊，出来开门出去外面，然后会大吼大叫。那他就是去神经内科想要申请这个巴氏量表，然后评估他是不是失智症。那失智症评估的时候，神经内科一定会做一个检查，就是他做一个全套的血液检查。那要区别就是所谓的原发性或者是续发性的失智症。那假如是原发性的失智症，那当然有一些药物可以健保会给付可以使用。那假如是续发性的失智症，就变成要要治疗所谓的原来的原因，去改善它续发性的问题。那所以我这个80岁的老人家就是从神经内科检查出来，他血糖300多啊。那以前都不晓得他有糖尿病的问题。那也是发现在这半年，因为他开始行为模式出的比较奇怪，他平常的要吃的3餐他都不吃，然后媳妇煮的他就是一直嫌，他自己都跑去外面买饮料喝啊，买果汁来喝。那出来转过来就发现他是一个新诊断的糖尿病患者。那他的 MMSE 是我们在做这个所谓的失智症患者哦，要看他有没有符合，正常满分是30分哦，失智症就是在25分以下，甚至20分以下。那他做出来分数就10几分而已。那开始我们在这半年内就开始给予药物治疗。那他在2个月之后，他的 MMSE 在总经评估之后，发现他的失智症功能都恢复了，所以证实他是一个所谓的续发性的失智症啊。其实糖尿病也不见得是
对我们所谓大脑的部分有产生一些危害，就刚讲的这阿兹海默症的部分。那其实还有其他的哦，像最常见就是小朋友刚讲的喝那个珍珠奶茶或者喝养乐多哦，其实在国外有做研究发现，假设你小朋友早餐喝这个300cc 的糖水的，像说果汁也是，他在2个小时之后会发现他小朋友的生长激素会停止分泌，所以为什么会说小儿科医师都会建议说不要喝甜的饮料，理由是会跟小朋友长高有关系。那另外也长期有一些研究发现哦，对于所谓的负面情绪，小朋友的一些专注力跟学习力量都会下降。那当然不外乎喝糖多的人身体的发炎指数会高，我们当然对一些心血管疾病跟未来会有一些癌症，像肺癌或者是乳癌以及胰脏癌的部分都会增加。那还有再来就是骨质疏松的问题。这个糖尿病的患者本身也比这个没有糖尿病的患者会多骨质疏松的情形，所以基本上这是全身性的一个经验呐哈。那也有一些人去看皮肤科，他是发现说他最近开始皮肤变得不好，很容易长疹子，后来才被诊断出来是他有血糖的问题哈。所以这个其实是全身性的一个问题，很重要这样子。好，那同一时间我们阿芳老师这一个锅物也煮开了，滚好了，你就闻到香味很浓的椰子的香味。然后你可以看到这么一大锅汤，我刚刚放这么多鸡肉，当它煮好，其实也没有什么太那个浮沫，稍微撇一下，你就发现这样子其实基本上就已经是一个很好吃的鸡汤，但是它就可以变成一个锅底，好一点盐，然后我放少许的这个鱼露来当调味料，好，那放进来之后呢，就可以搭配像我今天可以煮蛤蜊呀，哦，那一定超鲜甜的，对，可以煮蛤蜊，好。然后再来这个搭配火锅的，对，那火锅就可以甜的味道，比如说像我们国人喜欢吃高丽菜，或者是大白菜，它其实甜度都很高，对。然后菌菇类的，它的甜度也很高。那我今天用的是这个杏鲍菇，那杏鲍菇我是直片切，平常我们都切角块。那吃火锅的时候，我还蛮建议妈妈，你这个杏鲍菇切薄片啊，你就放进来，它快烫，它就会有类似鲍鱼的。口感对，而且它也熟得快，对，然后你可以多准备一点。那当然我个人的话，调味料就是你可以有一个哲学，就是多一点点的这些辛香料，比如葱啊、辣椒啊、蒜头啊。然后呢，我都会先做一个事情，我说在食物的糖、醋也可以带给我们甜，它虽然是酸，可是它会回感是甜的，所以有白醋，然后一点点的酱油。好。那这个酱就是清爽的。对，然后拌完之后呢，怎么沾？夹那些辛香料来配着食物吃，这样子你就会觉得味道是很鲜甜、很好吃的。那基本上火锅就可以上桌。好，那我们就来试吃哦。既然我们在椰子水就这样下去，然后它里面用了很多含有这些天然糖的一些蔬菜哈，或者说我们红枣之类的，然后呢又把蛤蜊下去，又加些海味，整个来讲那个鲜甜的味道真的很棒。那我们还讲它这个椰子油，椰子油里面有些中链脂肪酸，它里面的这个饱和度虽然高点，中链脂肪酸对我们这个代谢也不错，所以我觉得阿芳老这道料理真的很值得复制，我们可以试试看。那我们今天讲说这个含糖饮料喝太多是有问题，我们有个案例是这样，一个工程师哈，那他每天都1到2杯含糖饮料，他说他喝点水。可是知道他在2年的戒年当中，发现他的脂肪肝增加，而且他的这个血糖开始就出现问题，他尿酸是往上冲。然后呢，他这个我们叫糖化血红素哈，居然血红素现在高到6.2，医生跟他讲是糖尿病前期，他给吓到了哈。他在2年增加了8到9公斤，他就喝太多含糖饮料，最重要的是他的肾功能指数开始有变化。你要对一个不到30岁一个年轻人来讲哈，他本来我们讲有个叫做肾丝球过滤率，一般都90以上，他就会检查居然到60。各位60来讲是我们从第2期迈到第3期的关卡。然后我说你可能快到肾病第3期，他听着愣了一下。他马上在我面前 Google 就查半天啊，那我有救吗？我说当然有救啊，开始要改变饮食。各位，我们在台湾来讲哈，就按照这个健保资料库，在2018年哈，就是去年的时候，整年台湾的洗肾相关的支出518亿，非常高。然后我们台湾已经差不多9万人口在洗肾，是世界之光，这个是不光彩的光。那另外来讲，这其中洗肾的病人来讲，肾脏学科的他们医学会推论。大概有1半是跟糖尿病有关系的，然后甚至我认识一个肾脏科医师跟我讲说，如果我们台湾或世界上可以把糖尿病根除的话，
肾脏科病人会少了1万以上。这代表什么意思？就是糖造成我们很多肾功能病变一个最大的元凶。酸的东西，我们为了去平衡它，其实有时候会偷偷加了一点糖。那我会建议这种血糖容易震荡的都吃原型食物。那我们会建议糖尿病患者其实可以喝的饮料主要还是以无糖的绿茶。那其实无糖绿茶的部分或红茶其实都有所谓的这个儿茶酚，它可以促进我们的新陈代谢。而且请教一下林医师哦，高糖基本上也会伤害到眼睛。我最近刚好遇到一个大概30多岁的年轻的上班族，那他来看是因为他的近视就是在短时间之内增加了大概500-600度哈。那他本来就是上班本来就是要看电脑，所以他一直以为他是因为用眼过度造成他的近视度数增加，因为他看不清楚，他就去换眼镜，然后换到最后那个眼镜行的验光师跟他说，我没有办法帮你配眼镜，因为你度数一直增加太奇怪，而且他验光也验不到度数，然后也没有办法帮他配到让他觉得很满意的视力，所以他就来眼科检查。那检查就发现他才35岁，他已经有白内障，而且他是就是那种老化性的白内障，就核硬性的白内障。那我就问了一下他简单的就是病史，他自述没有糖尿病啦，但是家族有糖尿病史。那他每天的就是作息又一样是看电脑，可是他就觉得说，他同事也看电脑，为什么没有近视？那他后来我帮他再详细问一下他平常的饮食状况之后，生活习惯等等，他每天都要喝全糖去冰的饮料，对，那他每天都要喝1杯。那后来我就觉得，这个听起来有点怪怪。那因为我看他的皮肤也是有点发炎现象，所以就帮他先抽了一个血糖，就发现他血糖其实是偏高。那因为他很年轻，那他自己并没有什么感觉，那就归咎到最后，原来就是因为他的血糖其实已经偏高。那他每天他的眼睛里面就血液高的时候，血糖高的时候，其实我们眼睛里面的防水，它其实也会变成糖水。那我们的水晶体它泡在糖水里面，其实它就会熟掉。所以它的白内障是因为它的血糖就是每天都泡在就是它的水晶体泡在糖水里面，所以就产生了一个早发性的白内障。那后来因为它的白内障因为已经成熟了，就没有办法，那也只好开刀。那这边其实也要提醒观众朋友哈，就是说其实小朋友也不要太早接触含糖饮料，因为我们其实临床上有发现，其实喜欢吃糖的小朋友，他们近视的增加的速度跟比例都是比较高。我最近刚好有看到一个新闻，就是说新加坡他们现在严格控制高糖饮料的广告。对，我觉得这是非常好的哈，因为刚好我女儿学校现在也在讲说，学校要不要禁贩卖机这件事情。对，那我就觉得说，其实我们越早让孩子就是不要接触含糖饮料是一件好事。真的，那问一下新美医师哦，不只是喝手摇饮料，有些时候这个无限制的喝果汁也要小心。对，因为我们这边提到叫所谓的精制糖哈，所以很多人会认为，那我不是精制糖，是不是就没有问题哦？我之前有一个妈妈，这个妈妈她生出2个胖儿子，好，可是她跟她的先生其实都是属于年轻非常瘦的，她其实是要求想做一些肥胖相关的基因检查，因为她一直觉得这2个儿子的胖可能跟他们先天基因是不是有一些问题这样子？那其实很多的检查，比如说很多遗传的疾病，我会说对你可能必须要做基因才能确定。但是通常肥胖我不会先怪给基因，我们通常怪给行为。后来一问之下哈，这个故事其实就相当明显的答案哈。这个妈妈她是一个水果店的老板。它的水果店是那个区域非常有名的水果店，就是一个卖得很好，这个口碑很佳。但它口碑很佳是他自己有在花心思，他什么心思呢？今天这个水果来一定要是特别甜的。那如果今天卖不完，过几天他确定这个水果快要坏了，他绝对不让客人买回去。所以怎么样？就家里的人自己吃。但因为他们进的水果是相对比较贵的，所以那些水果都是他妈妈有时候会觉得舍不得，他就会把它给孩子吃或给先生吃，他偶尔吃一点点。那呢？因为还是太多了，所以他有些时候他会把它打成果汁给孩子喝。我就跟他说，问题就在这里。所以那时候其实蛮有趣的是，我请他帮他们2个小孩子戒，因为我们当时确定他一定这个肥胖跟新陈代谢有关系，我们有验一个指数。其实这个指数很多人不知道，它跟喝高糖或是吃高甜有关，叫做3酸甘油酯。很多人认为它有个油，所以一定是吃油有关，不止。如果你吃精致淀粉，在3酸甘油酯会直接上升。所以我请他们在3个月里头都不要喝
喝任何的果汁。3个月三酸甘油酯其实就有非常明显的下降，所以妈妈就真的开始彻底的执行不喝果汁的计划。其实水果它是一个好的东西，因为它有很多的维生素，它的这个甜分很高，所以当你可以不想吃糖的时候，你可以用水果来取代。但问题来了，第一个，台湾其实这个亚热带地区，我们的这个水果发展是非常厉害的，所以甜度很高。再来。水果本身 GI 值其实是有差别。我建议大家很热爱吃水果的人，其实你不妨看一下这个表格。我们其实每一个这个淀粉类的食物，我们都会给它归了一个 GI 值。GI 值的意思就是指吃进去之后血糖的震荡，你可以大概这样想。所以越高它震荡越快。好，所以呢这张图其实我们最直觉的看法就是越高的食物，你可以想它吃进去，它在身体血糖其实冲荡是非常快的。例如西瓜，例如我们比较想不到的榴莲、荔枝跟龙眼。这种很甜的，大家都知道 ，GI 值是也算是高的，凤梨、香蕉、芒果、木瓜。那什么食物其实是我认为大家比较可以安心吃的，就是低 GI 值。所谓的低 GI 值是建议 GI 值小于55，也就是最下面这一排，包括苹果，包括梨子，其实柳橙、葡萄柚这些也都算低 GI 值。但是第二个问题就是，当我们这些食物在直接用啃的时候，我们会吃进很多的纤维。当你打成汁的时候，这些纤维因为就叫做渣了，所以你就会把它给沥掉。所以这时候你就只吃到 GI 值。换言之，假设我今天把新鲜水果打成汁，它的 GI 值要全部提升。所以呢，她其实这个妈妈她就说，我其实有时候打汁就是弄柳橙啊，弄一些比较不甜的水果打汁，但不好意思，这些水果当它变成汁之后，它的 GI 值就大幅度上升，所以很可以想象，他们两个这个胖儿子肥胖的主要原因就来自妈妈的一个很好的爱心啦。真的。那接下来我们龙师傅也要分享一个健康好料理。师傅今天要做的是涮酥麦片虾。对，没错。那今天我是用这个虾仁是新鲜的虾去把它去壳哈。那你们要稍微腌一下，因为要下去煎的话，这里面要放米酒1大匙的米酒，然后呢还有那个低筋面粉跟中筋面粉1大匙。然后最主要是盐巴，大概1小匙的盐巴就可以了。好，先把它拌均匀哈。那我这边先来做虾的部分哈，先来煎这个虾子。那准备的蔬菜一些原型食材的蔬菜，像有这个旁边的杏鲍菇，还有甜豆、红甜椒跟那个玉米粒哈，水煮玉米粒。对。那今天其实配菜除了刚刚看到的杏鲍菇啊，这个甜豆啊。青椒、玉米都很适合搭配，然后还有一个灵魂是涮酥。对，涮酥。那这个是麦片吗？那个麦片它是这个原味的一个麦片，因为麦片有分很多种。对。那像林官姐现在拿的，它就是比较属于在吃早餐的那种麦片，但是这个是无糖的。这是无糖的。对，要用这个无糖的早餐的那种麦片，根茎类的这个豆类啊，还有杏鲍菇都可以先放进去哈，然后有红甜椒哈放在一起。好，然后玉米可以稍等一下哈。那我这里火先开小一点点哈。那我现在要教大家来炒这个麦片。因为大家可能会想说这个麦片这一道也是有稍微有一点这个南洋的一个风味在里面哈。那这个麦片的话，尽量不要用那个谷物的那种麦片，因为它那个还要去蒸过。那炒麦片很重要一点就是说你不能用油去炒，用油去炒它整个会软掉，会比较不会那么口感不会那么酥脆哈。所以我这边用的是这个无盐的奶油，要用无盐奶油下去炒，对。好。然后无盐奶油就慢慢的稍微让在锅子里面，对。二厨帮你拌一下。对，好，我再开小一点，那慢慢的给它拌均匀哈。好。好。那这边我跟大家分享一下怎么炒这个麦片哈。这个稍微温度不用太高没关系哈，这个有融化就会把麦片丢进来了哈。好，来。尽量把它丢进来，对。然后就让它均匀的撒在均匀的，对，均匀的下去炒。锅子的底部。对，然后因为这个奶油它会粘附在麦片，然后麦片它待会冷却的时候就有一个会比较酥脆的口感，对。对，有没有闻到这个？应该你有闻到这个香气出来了哈。而且它会比较均匀嘛，你现在这样子感觉就是分批炒。这个要分批哈，不要一次全下，然后我们用眼睛稍微要看一下，对，闻到那个香气哈。对。所以这个就不会想说，大家可能会想说，这个麦片下去炒应该都软掉、糊掉，对不对？是没错，但是你要记得，就是用这个无盐的奶油下去炒，才会香，才会开始酥脆哈。好，那我这里呢有加一个东西，就比较特别，这个是也是今天就是有点南洋风啊。我这边加一个是柠檬叶，新鲜的柠檬叶把它加进来，这是新鲜的柠檬叶，把它剪小的，大概2叶就够了。
然后放在这里面哈。好哇，那这个味道实在很香了哈，很香。那这边也炒的都差不多了哈。那这个时候呢，来。哦，这火稍微就关掉哈。这麦片炒好之后，就把火熄掉哈。然后把刚刚这些食材啊下去拌一下。哎，好特别哦。对，等它拌均匀。所以你是用麦片替代蒜酥哦？哎，对，但是这根本是避风塘炒蟹嘛。不是，对不对？镜头下很像避风塘炒蟹。很像避风塘哦，但是因为麦片它本身是香甜的哈，所以你要加点蒜酥进去。好。蒜酥的话带一点咸度在里面。现在更避风塘了。稍微拌一下就好。就是现在才转进来看本节目的观众，以为你在炒避风塘。对，然后我会再带点这个玉米粒啊，这个带一点它的咸味。因为我们的玉米粒是熟的，所以最后再加上去。对，这道菜也是很快。好，这样就差不多完成了。好，那我们就来试吃哦。好像我们到了就是巴厘岛，然后你正在度假的时候，他在上一些菜的最后一道哦，来了这个，你觉得有一种咸但是又甜的甜点的感觉哈，所以非常的我觉得那个滋味非常的多元，重点就是你会想出国啦，我觉得就有一种你想出国度假的感觉。可是龙师傅刚刚其实加了好像甜椒跟有一些杏鲍菇的小的丁状，就变成我们在吃的时候，其实你还是在吃一个意式风味的一个很独特的料理，但是其实你仍然可以吃进很多的这个高纤维的东西，我觉得是相当好哈。但讲到这个酸甜料理哈，我还是要提醒大家哈，因为我一开始就有讲到养乐多是属于酸的东西，柳丁汁是酸的东西，我们为了去平衡它，其实有时候会偷偷加了一点糖类哈。这个小的隐藏版的问题，大家必须得放在心里。我之前有个病人，他其实是他血糖一直很怕变成糖尿病，所以来做一些饮食上的建议。那他其实台湾现在没有这样的一个检测仪器，那他自己去国外买一个仪器，是住在皮下，那他就可以24小时看我今天吃了什么，我血糖有怎么样的变化，可以这样子去看。所以他其实一直都很掌握着他的血糖。在一开始的前初期的时候，他是成就感特别好，因为他的血糖是非常的稳定。很奇怪的是，过了3个月后，就觉得他的血糖开始怪怪的，开始有震荡了。我就问他这3个月有发生什么不同的饮食习惯吗？他就说没有啊，我都是照你讲的。基本上我会建议这种血糖容易震荡的都吃原型食物，就像我们刚刚提到的，精致的淀粉容易让血糖震荡比较高，所以如果你吃原型的食物就不会。所以他说他都照着原型食物的节奏在走。后来我就请他拍照，我就发现很奇怪。他的照片哈，其实都是 OK 的，有几张出了一个小被我抓到，就是你知道我们在麦当劳那种地方他们会附赠那个番茄酱，有一些的角会有看到一个番茄酱的角在那里，我就问他说那个东西是什么东西，他才支支吾吾的说，他其实是一个以前呐，他就很喜欢吃番茄酱，因为他觉得它酸酸的，所以我们一般是只沾煮薯条，他什么都沾哦。那他在一开始在做我们原型食物，他是 OK 的，可是过了3个月，人还是会回到原本的口味。他就想说其他的可以忍受，这个番茄酱是属于酸的，所以它应该没有甜吧，所以他就开始什么都加。我们后来归咎可能就是这个，所以我们就请他避掉。我们确实在有一些我们刚刚讲的叫手摇饮，有一些非手摇饮，它是食物类的，你也要特别小心，它可能藏着一些隐藏版的糖在里头。这个糖就是所谓的精制糖。基本上我们可以从大方向看到2个重点。过咸的东西或过酸的东西，有些时候我们都会需要用一些甜去帮它提味。所以呢，假设说你吃的东西，你有意识到比如说像我们刚刚做的是南洋料理，有一些泰式料理是比如说柠檬鱼，比如说泰式沙拉，那有一些我们会喝的清凉酸甜的料理，包括乌梅汁、蜜饯这些东西，其实都要特别警觉。它虽然吃起来是酸的，但是为了要平衡我们的味觉，它会加高甜。好，那除此以外啦，只要是这个东西被好多的，比如说变成面粉啊，这会变成一个所谓的司康或者是可颂这种面包型的东西，那就一定要更小心，因为通常它为了要做这样的调理，可能都会加一些隐藏版的糖分。所以如果你本身是一个需要控制饮食，或者是你已经有新陈代谢的问题，一定需要控制的时候，这张手板上的东西记得把它记起来哈，这些都是非常重要的隐藏版的糖类。那问一下林奕兴医师哦，那糖尿病患一生都只能喝白开水吗？是，其实像那个糖尿病患者，我们一般会建议喝无糖哦。可是其实这个糖哦，不是只有米字部的糖哦，其实还有酉字部的糖。
那我这边其实有一个案例，是一个70岁的阿伯哈，那他其实就是最近这几年就是饱受牙周病之苦，然后牙齿都是一直治疗不好。那牙医师就说，奇怪，你这个怎么给药、怎么洗牙都是不会好，甚至要考虑要摘除那个拔牙，甚至要考虑做假牙或植牙。那牙医师在治疗3个月到左右之后，他发现不太对劲哦，怎么会？一般都会自己愈合的伤口都不会愈合，那他就说，那你会不会其实有血糖的问题哦？那果不出其然哦，他就是在当下他帮他验一下指尖血糖，验起来是200多了，那所以其实他发现说，原来牙周病的情形，它本身可能的导致的原因是因为糖尿病的部分，那。其实这半年那患者跑来我们门诊说，那他为什么会以前没有糖尿病，以前体检这个1年1次的体检都没有问题，为什么这次会200多？那其实是因为这3个月当中，因为牙齿的关系他就变成开始，他没办法咬东西吃，那他必须要吃一些流质的，所以他特别喜欢吃红豆汤跟绿豆汤。那因为他的这个家人他的太太有糖尿病，所以他知道说，我不能加糖。那我就绿豆汤、红豆汤，我就是炖烂一点，因为比较好咬，比较好吞，他就不要加糖。可是没想到这个绿豆或红豆，它就慢慢的煮烂，还是会稀释出所谓的有质部的淀粉。那所以其实造成他血糖另外是上升的原因。那他也吃不下饭，吃不下菜，他就喝牛奶。那牛奶里面又有乳糖。一天喝2000cc 的牛奶，他想说他70岁要补一下骨质疏松就反而血糖更高这样子。那我们会建议糖尿病患者其实可以喝的饮料主要还是以刚说板上面写的这个所谓无糖的绿茶。那其实无糖绿茶的部分或红茶其实都有所谓的这个儿茶酚，它可以促进我们的新陈代谢，让心脏功能有好处那重点是在无糖那再来就是说牛奶的部分一般会建议还是推广要所谓的低脂牛奶因为这个。其实台湾是以所谓农业出发的国家但是其实在欧美其实会很建议就是喝低脂的牛油，是因为是跟所谓的心血管疾病有相关联。那低脂里面虽然也是有含糖，但是一般我们世界卫生组织或糖尿病学会上面建议喝的牛奶的一天量大概在500cc左右，一天1杯就好了那咖啡的部分现在在国外其实有做研究，一天要喝到7杯到8杯的咖啡，就所谓的 espresso， 那的确是对心脏有好处啊。可是以亚洲人来讲，我们台湾人喝到2杯3杯可能就会心悸到不行那个是在国外他们对咖啡比较不敏感。那所以以台湾来讲，其实喝无糖的咖啡，那我们也很多案例是说他是去这个大卖场买这个即溶咖啡，就是2合1或3合1。那其实里面都是含所谓的这个比较不好的脂肪以及不好的糖分，所以吃起来其实就会不好。所以一般还是建议无糖的黑咖啡。那再来就是豆浆的部分一般我们会建议豆浆喝无糖的理由，其实除了女生来讲更年期之后所谓大豆异黄酮的补充之外，另外还有就是它里面富有膳食纤维所以它也会降低像血糖上升的幅度，所以这4种其实是比较好的饮料而且李医师也要提醒大家糖尿病因为不痛不痒，有一些人是眼睛发生了这个伤害或病变了，才发现原来自己事实上早就罹患糖尿病。对，那其实我有一个案例她是蛮特别，她是一个大概70岁的一个阿姨那她有2个很孝顺的女儿，那一个女儿呢就是负责带她大吃大喝就是吃遍山珍海味，那另外一个女儿呢就是会教她要控制饮食，那因为那个女儿就轮流照顾她嘛，所以她每次来看诊的时候都是那个小女儿带来，就是会帮她控制饮食的小女儿带来。那因为她这个阿姨一开始是因为视力不良那后来也开了白内障，那其实视力也都还算稳定的状态。可是有一次呢，她就因为她大女儿带她去吃完山珍海味之后，她发现她视力模糊。那一天在帮她散瞳检查，才发现说原来她已经有糖尿病。好，那糖尿病的部分已经侵犯到她的黄斑部，所以她黄斑部产生水肿的现象。那后来就帮她做了治疗那给她药物，然后就帮她做了注射治疗之后，她视力就回到稳定状态。那后来我就发现她会有一个循环，因为她每个月都会来。那今天如果是大女儿带来的时候呢，视力就比较差，然后我就问她说因为这礼拜跟大女儿吃喝喝，然后下个礼拜换小女儿带来的时候，下个月下个月换小女儿带来，她女儿就是很坚持，就是说妈妈就是要好好的规划饮食。那最近比较稳定因为最近她那个阿姨就说她山珍海味她已经吃遍，她心里已经满足了，所以她现在接下来应该视力就正常。那我这边跟大家稍微简介一下。
就是糖尿病，其实在我们眼科来讲是一个很重要的疾病哈。那因为它会影响到视力，会影响到我们的那个生活品质，跟一些就是老人家他没有办法生活自理，有时候都是因为糖尿病。那正常的视网膜，它的血管都是干干净净。那可以看到中间这个，它在边边的血管其实已经出现一些微小的微血管病变，但是到这一期的时候，病人其实大部分都还是没有感觉的哈，因为它旁边已经有微血管，那每一个微血管它都像一个小地雷一样，它随时那微血管都有可能会爆炸。那如果到第3期，可以看到它已经产生了那个出血的现象，这样有大片的血块，所以有时候它会突然间、瞬间，早上起床就整个黑掉都看不见。所以糖尿病其实是一个很可怕的视力的无形的杀手。好，谢谢林医师的分享，也谢谢我们这么多好朋友的分享。我们今天分享的健康好料理的食谱跟做法，也都会 po 在年代Much台健康好生活的脸书，还有 LINE 的官方账号的首页。同时，我们影片也会上传 YouTube 的官方频道，欢迎观众朋友扫描 QR code 直接按订阅。那健康好生活，我们下次同一时间准时再见，谢谢，拜。